倒不如从那个从那个洞，倒不如从那个洞跑出啊，对吧？本分局于本月份28日下午13:30许，接获警指中心通报，于本分局辖区五甲一路上有发生交通事故。经通报后啊，立即派遣本所立即派遣线上巡逻警网前往处理。警方到达现场后，发现系两台摩托车的追撞事故。经询问当事人了解后，系前车疑似因看到路边跑出来一只绿鬣蜥，因此紧急刹车，造成后方闪避不及，因而发生追撞。双方当事人均仅有手脚轻微擦伤，现场不需就医。警方立即协助现场交通疏导，并且通知交通分队前往进行测绘。除处理交通事故外，并立即通知动保处前来协助该绿鬣蜥进行安置，后续安置作业。本分局亦在此呼吁各用路人，平时行车时应注意车前状况，并且保持适当安全距离。如果遇有路上有不明物体，请减速慢行，以维护自身交通安全。